古称光州，是中华黄芩发源地，位于河南省东南部信阳市中部。民国二年光州改名黄川，黄川南依大别山，北临淮河，西靠光州县，南接商城县，东连固始县，北与西县淮滨界隔淮河向往，自古为豫东南的中心。黄川市集公路、铁路、水路、航空为一体的交通枢纽，被誉为鄂豫皖三省交界处的金三角，为重点建设的大别山区域性中心城市。黄川现属亚热带季风气候，素有鱼米之乡之美誉。黄川经济开发区是信阳唯一的省级经济开发区，目前正积极创建国家级经济开发区。